这个叫手雷锁，它的玩法是要把中间的引信取下来，上下抽拉取不出来。正确的解法，旋转90度，两半分开落到两边中间，右边旋转90度，左边一半横推着竖起来往下，接下来我们把右边一半也竖起来，先顺时针转动180度，然后往左边方向压下去，再把下面的一半往上推并且竖起来，最后把两半合一起往下抽拉，成功取出。